大家好，我是 AI Candy， 我们又见面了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简单、免费、实用、一键生成的 AI 图片背景处理工具。话不多说，咱们现在开始吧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 Photo Room， 这是一款提供照片背景处理的 AI 工具。它提供了背景透明、白色背景、背景模糊、魔法修饰和即时背景更换功能。我们先进入背景透明功能，点击 Remove Background。在这里，您可以简单的把图片拖拉进来。我们拖拉进一张照片，看看效果吧。自动完成背景透明。现在可以将图片下载使用，也可以选择上面的图标，改变不同的背景颜色。如何您只想要一键背景变白，可以在主菜单直接点击 White Background， 然后将图片拖拉进来即可。下面介绍背景模糊功能。主菜单点击 Blur Background， 进入后，左边有个范例，可以用鼠标点击中间的线，左右拖拉看看前后效果。现在，我们选择一张图片进来看看效果。哇，一键模糊图片背景，效果还不错。我们再拖拉进来一张新拖拉进来的图片，自动背景透明了。在右边上边，可以用鼠标拖拉，选择两张图片的图层顺序。下面介绍魔法修饰功能，点击 Magic Retouch 进来后，右方有个范例，看上去很魔幻。我们现在拖拉一张图片，看看效果。左上方可以调节刷子大小。我们想把冰激凌杯子里的几个木勺子去掉，鼠标按住左键，然后画想要抹去的物体就可以了。下载后的效果是这样的。现在，再回到网站的首页，看看更为强大的即时背景更换功能。点击 Instant Background 进入后，先看看左边的示范图片。一张图片的背景可以直接变成另外一种背景。同样是拖拉进来一张图片，这时的图片已经背景被处理干净了。选择左侧的图片，看看效果。现在是见证奇迹的时候。哇，效果不错。我们再换一下背景，选择左侧图片中的玫瑰，奇迹再次出现。看看这张满意吗？我们再选几个看看吧。注意，左侧图片的右上角有 Pro 的是需要付费的。不过，这里已经提供了大量免费背景。你所看到的、听到的都是由 AI 生成。如果你喜欢我，请点击关注，我会教你很多有关 AI 的知识。或许有一天，你也学会了如何制作一个属于你自己的 AI 模型，来帮助你解决一些问题。今天的内容就讲到这里，希望你喜欢。若有不明白的地方，欢迎留言。我是 AI Candy， 欢迎点赞加关注，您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。感谢您的支持，谢谢，咱们下次再见。